我说这怎么回事呢？我好心给你送纸，我推开门我都懵了，这你竟然这么大了，还用那个成人纸尿裤呀？不服气呀？不过你为什么总是保姆半夜一咳嗽你就去厕所呀？不服气呀？我没有不服气啊，我是在问你呢。问我呢？我做的所有的事情啊，都是为了你。为了我？什么意思？你知道为什么？那是因为啊，我前段时间工作太忙了，晚上啊回家出了车祸，被一群无证驾驶摩托车的人给撞了，这抓又抓不到他们，没办法，只能认栽。被撞之后啊，我就得了尿失禁。这什么意思呀？就是呀，得病了，尿失禁，尿裤子，我总不能告诉你吧，多丢人呀。那你告诉保姆就不能告诉我呀？保姆不是给他钱了吗？这样吗？所以呀，我们才会去房间里换纸尿裤。什么房间里呀？我看每次你一去厕所，都是在他咳嗽的时候。我原本还想着，是不是你去厕所忘带纸了，所以每次人家保姆半夜一咳嗽，你就去厕所让人家送纸呢。这我想了想，人家毕竟是保姆，还是我去给你送吧。没想到，推开门就看到你在换纸尿裤。不过你这尿失禁，医生是怎么说的呀？医生说了，需要好好观察一段时间。如果2个月后能好，那就万事大吉就好了；如果好不了，就得终身这个样子了。有这么严重吗？再说了，我听说这尿失禁应该是可以治好的呀。不过是不是需要手术什么的？再说了，人家保姆深更半夜的，你总是麻烦人家，这样也不好。你以后直接告诉我就行了，反正我现在已经知道了。再说，就算你尿失禁，我也不会嫌弃你的。这毕竟我们2个是夫妻，夫妻就是要患难与共的，别相信什么大难临头各自飞的谣言，这还是有很好很恩爱的夫妻的。所以你以后别让人家办保姆深夜还咳嗽了。行，我知道了，那就听你的，以后啊全部都交给你。行，不过我只需要给你定个闹钟，让你换纸尿裤就行了，对吧？对。啊，行，没问题。啊，你去定闹钟吧。那你去换纸尿裤吧。好。妈，你是谁呀？我是你儿子。你怎么落魄成这个样子了？10年了，你都没回来过。妈，咱家怎么变了？我这落魄10年，我看到咱家这别墅，我都傻眼了。傻眼呀，你就对了。咱家以前也不是穷，就是因为你爸的公司呀倒闭了，才变得那么穷。后来因为你嫌弃咱们家穷，去给人当上门女婿，你爸呀一生气就重振旗鼓，所以呀他公司呀又恢复了。那有钱了，当然得把咱家改造成别墅了。还有啊，我们已经不认你这个儿子了，你赶紧给我们滚，不然一会儿我就报警了。妈，别，妈。你坐这干什么呀？你还赶紧做饭去。您不是让我坐着看着您休息吗？行了，做饭吧。一会儿呀，把桌子擦一下，地再拖一遍。你先别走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您继续说。你说我们家小雨怎么就娶了你呢？这要不是我看在你这么老实的份上，我根本就不会同意的。你还不是为了我们家的钱？不是嘛，我说了多少次了，我和小雨真心相爱，你怎么就这
家钱了。哼，还不是在乎我们家钱？那你嫁来我们家，这我说什么你都言听计从的，不就是想骗钱？妈，您是小雨的妈，那我自然把你当成我的妈。再说了，这孝敬老人，这本来就是应该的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去给我倒杯水，然后开始做饭。这是刚才给您倒的。放那儿吧，我不想喝。这我们家碰见你这样的儿媳妇呀，唉，我们只能怪祖宗没烧高香。唉，气死我了！行了，做饭吧，做饭吧。妈，您有要洗的衣服吗？我待会儿直接给您洗了。一会儿呀，自己去我房间看看哪件衣服脏了，自己拿去洗，还用问我？一点眼色都没有。妈，你说小雨怎么就这样就走了？这以后留着我该怎么办呀？行了行了，别哭了。这我儿子走了我都没哭，你哭什么呀？妈，我这不是难受吗？妈，这小雨临死前，他让我2年内不能再婚。妈，您放心，我不会再婚的，我就陪着您。你真的不会再婚？不再婚，我心里有小雨，我愿意为他守一辈子的寡。算了吧，你还年轻，你要是在外面有相好的，你就嫁了，这我也不难为你。妈，我要想明白了，我要留下来照顾你，我要替小雨完成他的没尽的孝。行了，你也别哭了，你小雨走这几天你也没好好休息了。这小雨后事都办完了，你去床上呀，先睡一觉再说吧。妈，我先扶您去休息。不用，我在沙发上躺一会儿，我心里也难受。那我先回房间了。去吧去吧。妈，这门口怎么停满豪车了？那个，你谁呀？你好，我是那个王小雨的律师。律师？王小雨死之前，他立下了遗嘱在我们这里，然后他说了，如果2年之内，没有嫁人，他把这个房产财产全部留给你。所以，请问你现在嫁人了吗？没有，行了，你把东西放这儿，你就可以走了。啊，那行，恭喜你啊！走。妈，我现在我明白了，妈，我明白了一切。原来小雨当初说让我2年之内不能再婚，就是为了这个。是，而且这样是我非得强迫小雨签下的。这妈知道你一直是个好姑娘，以前是妈错怪你了。嘟嘟，你说咱俩结婚，这也10来年了吧？你说说你，我就想不通了。就算咱俩没有感情了，咱还有一个15岁的儿子吧？这你倒好，你今年35岁了，你居然出轨，你也太没良心了吧？那谁让人家比你长得漂亮呢？我也没办法。比我漂亮，我就想不通了。一个70岁的老太，她哪里比我好看了？你呀，你是没见过她，你见过你就不会这样说了。我没见过，我就算见过，我也会相不中她。一个70岁的老太，她就算比我好看，她满脸皱纹也比我……你可拉倒吧，人家呀比你漂亮多了。下次见见你，保证把你吓一跳。天方奇谭，35岁的小……哎呀，别说了，你爱上一个70岁的老太，你还这么有理，你说出去，你不是让邻居笑话吗？哎呀，你说这么多干嘛？你说这么多也没用，我就是要和你离婚，这日子呀，咱们过不下去了。你让我怎么离呀？如果我跟你离婚了，我怎么跟儿子交代？儿子，我会说的。
你会说，这从小你都没管过儿子，儿子都是我养大的，你看看他叛逆成什么样子了。离婚，我跟你说，这婚呀，我不可能跟你离的。你呀、说什么也没用。你现在呀、生过孩子，你看看你的身材也走样了，你胖成啥样了？你还不跟我离婚？我身材走样了，我还不是给你生的儿子？怎么，你儿子还跟我姓呀？什么也别说了啊！赶紧把儿子叫过来，我给儿子好好说说，我要跟你离婚。你跟他说，你看看你儿子现在叛逆成什么样子了，头发染的那个叫黄呀。你跟他说，他爱搭理你。你好意思说呀？那不都是你从小给惯的？我惯的，那你怎么不养他呀？你怎么不教育他呀？你教育的倒好，一个35岁的丈夫爱上一个70岁的老太，嘿，你教育的真好。童嘟嘟呀，你给我等着，你看看儿子怎么说。儿子来了也不会向着你说话的，就儿子那脾气。爸，儿子，爸正想跟你说个事儿呢。说啥事儿啊？之前啊，爸新找的那个70岁女朋友，你不是也见过吗？对啊，挺好的呀，比你妈漂亮吧？漂亮多了，长得也漂亮。我呀，要和你妈离婚。这你就做对了，我感觉啊，那个别说人家是70岁的老太太，放我呀，我也喜欢，长得那真的是，哎呀，小巧玲珑，是不是？对呀、罢了，这婚呀，肯定离定了。行，我赞同你。爸，你眼光真好。还是我儿子了解我呀。行了，爸带你出去。明珠，你怀孕了，别玩手机了啊！哎呀，我不玩手机没意思，少玩一会儿。你玩手机这有辐射，对我的宝贝女儿啊不好啊！这我才刚怀上孕，你怎么知道是宝贝女儿还是儿子？哎，我就要宝贝女儿，女儿好，爸爸贴心小棉袄。那是小情人。什么小情人？小棉袄。你说我这刚怀孕，你什么都不让我做，我这在这家都无聊死了。哎，你怀孕了，你还做什么事儿啊？你该娱乐啊，不要干活了。娱乐？你也不让我娱乐呀！我这出去逛个街，你看你小心的，我这出去半个小时，你能打30个电话。我这不是担心你吗？你说你怀孕了，你万一遇到点危险，或者你这怀孕了，这行动不方便，我不是怕你，哎，你需要我吗？我给你打电话，随叫随到嘛。行了，我这现在刚怀孕，你就这么紧张？你现在我的朋友都不愿意和我在一起了，说什么出去逛街没自由，出去逛街有压力，万一我要是出了什么事儿，人家还担责任呢。这我不是担心你吗？是啊，所以我现在啊，每天只能在这家，什么也不做，手机不能玩，电视不能看，还不让我干活，我就坐在这儿傻呗。那今天你去逛街吧，我保证呀，不给你打电话。真的？真的。我随便逛。随便逛。我可以吃冷饮吗？就这一次，这一次吃过之后啊，到你生完孩子啊，你就不许再吃了啊！真的？真的。那我现在就走了。啊，你去吧。怎么了？你怎么又在玩麻将？我这进来到现在，你都不理我。你张姨、王姨还没来呢。我跟你说嘛，你都不知道这大弟有多过分。怎么了？我不是和我家的宠物狗一起怀孕了吗？啊。他对狗比对我都好。然后呢？他每天只让那宠物狗吃肉，他都不让我吃。你看看你还嫌弃你丈夫了？我跟你说，你丈夫做的对。你说说你，这怀孕才2、3个月吧，啊，你都胖成这个样子了，你还吃肉呀？这到时候生产的时候，这痛苦的是你。再说了，让宠物狗吃肉，大弟啊都跟妈说了，
你怀着孕，你还到大街上到处乱跑，差点被车撞了。要不是宠物狗救你，你和孩子呀，现在指不定在哪个医院呢。妈，哎，行了，这大力做的太对了，你别来这儿诉苦，一会儿张姨、王姨来了，我们还要打麻将呢。回去。还是我亲妈妈。